这台美的空调用户要移一下机，从房间的北头移到南头，活是特别好干，就在平地。不过现在正是冬天最冷的时候，空调下边全是冰，冬天收服就比较麻烦了，因为它这个空调是个圆柱的变频空调，用户家里又比较冷，打制冷进行收服几乎不可能，因为圆柱空调的感温头在里边，正常用手摸不着，而且这个空调的冷媒是242的，收服必须要快才行，要不长时间堵钻容易发生危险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变频空调收服方法只适合冬天使用，因为夏天直接打制冷收服就可以了。我这种方法简单粗暴，新手一看就会。正常冬天收服，如果室内环境温度比较低，就需要拔四通阀的接线端子，但是变频空调的接线端子插头在变频板上，而现在的变频空调变频板的安装都是头朝下安装的，所以要拔插头必须要把板卸下来才能拔下来，这样就特别麻烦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直接找到四通阀的供电线，用钳子夹断一根，这样就切断四通阀的供电了。操作方法只需要把空调的上盖打开，找2根蓝色的线在一起的，掐掉1根蓝线就可以了。全过程只需要几分钟。四通阀的供电线掐断以后，直接把空调打到制热，设定到最高温度，这样空调的室外机一下就运转了。由于四通阀线的供电是切断的，所以此时的室外机正在制冷，这时就可以收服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现在空调的室外机已经开始运转了，现在咱们就可以进行收服了。收服的时候要注意，一定要等压缩机起高频的时候再进行收服，这样收服既快又干净。首先还是用内六角把细管绞阀的阀芯关闭，然后再等20秒左右，再把粗管绞阀的阀芯关闭就可以了。关完以后要立马切断电源，因为 R32 冷媒的空调最怕长时间堵钻了。空调上方也有标识，收服时间不能超过1分钟，否则有可能发生危险。这样空调的整个收服过程就完成了。服务收完以后，把剪断的四通阀供电线重新接上就可以了。不知道大家对于变频空调冬天收服有没有更好的方法？如果有的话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一起学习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